昨天和前天下了整整两天的雨。今天没有下雨，天上还是有乌云，但是山上挺清晰，到处都是绿油油的，小鸟也叫个不停。水库里的水挺清，老黄狗也在那里叫，它好像感觉空气挺好，心里很高兴，在那里表示一下声音。满满的水上倒映着树木，看起来挺美。倒映着树木表示山清水秀。修娃子的堂哥帮他下货，爸爸呢就往屋里搬，看那样子有点沉，爸爸还是有力气，就连一袋只一袋的搬，把猪蹄放到一起，还有把排骨也搬到屋里去。搬完了就把排骨倒出来，这猪蹄颜色也新鲜，放到这里明天就来腌制，看起来很舒服。